我看到我们摄影师那个几个字我都觉得蛮吸引我。怎么啦？不搭死逼逼嘛。辣辣
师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我看，因为他不是太阳组，你帮我念一下，下面那个、看不到，吴大师比比，对，好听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吴大师比比，他姓吴叫大师啊，他妈妈叫啊不，他的老婆叫 BB 哎，哦，他姓吴叫大师，啊吴大师，太太叫 BB 哎，吴大师 BB， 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，就叫做吴大师 BB。喂，你们在干嘛？在笑？好了，我讲错吗？没有，我们的黄代表那边好像不要误导朋友。喂，啊，什么意思？为什么我一讲他们都在笑？因为我是太阳组，我听得懂你在讲的是吴大师 BB。为何一直在笑嘞？什么意思啦？来，解释。我刚不是讲吗？他姓吴叫大师，他老婆叫 BB，、大师，他老婆叫 BB。好啦，你都在笑，不是这一定有典故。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啊，真的吗？对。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大哥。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呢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村的不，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喂，你有点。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？就桃山隧道的意思。桃山隧道的意思。全见见面，他解释对不对？好了。他这样讲对吗？五大石 BB 啊 ，Yeah，That's right。好了吗？谢谢非常有名的格乐宝乐团，欢迎带来吴大师 BB。OK， 掌声要不鼓励鼓励。你一定要记住，笑得这么开心，我都不敢讲，你敢讲，你给我记住。不讲哦，不然你坦白，我们研究比较坦白。坦白什么？啊，讲实话。什么实话？你就被人问了吗？好，再来介绍吴大师 BB 来。下面让我们回放。